对手的雷，这边打起来会给周围的队伍有机会去偷一偷的。马云龙远点抽到一个飞棋坑，这个位置、哎、头尾不能相顾啊。还有队友经典帮忙补枪，没事。SMS 现在就只剩一人，嗯，然后换血多的上去 ，AZ 和马一波推进，两个人打协同，还剩最后一个。我也不能服，再掏颗雷，哎，对手的包。有东西可用，没问题，很快啊，效率很高，就把飞机坑给拿下。一分钟不到，团灭 SMS。嗯。血幺幺二是这个一滴血没伤，正面宁夏是埋在防区，亚皮不知道。这两动两下。而在北边，好像 WCG 是埋掉了周品言，应该是卡了个边边，也是回撤。张华雅也知道这个信息，看这个机会，这是个机会啊！幺幺二那边是把宁家爆头放倒在地，直接补。这波想跑的举动正好被 TMA 找到机会。是，哇，已经贴在一起了。看一下这个一逼在后续小北过来，不允许跟我的队友贴贴。这三个车一个压一个往前压啊，三次一逼。走了走了，血量很残，嗯，再也遇不到，就是再也没办法去遇第三个队伍了。是，哎，这边车撞了，坏了，小北又坏了，在脸上，哎哎，哇，这个车太尴尬了，是，关键是动不了啊，这个山上人太多了 ，TMA 正好在麦田响枪的同时抓到一个机会，拿到这个山头。十七跟 XEG 在这一侧争夺战当中，由于小五只有一个人，这样的话，十七的车队零零散散，只剩两个人到达了这个小的卫星房。主要是这个卫星房 XEG 踩住点，包括这个山头还有 TMA， 十七比较的危险吧，现在的一个处境。没错。阿特姆原点放倒了十二月，这样的分数是被雅皮给 K 掉。好准的枪啊，雅痞，直接把潘多拉爆头放倒。嗯、这个位置对于 TMA 来说可以慢慢清啊，不着急。小贵没办法，被停在了这个麦田之上，周围全是枪线。是的，现在十七的话只剩下了小鬼和素九。没错，在之前的上一波转移当中，好像是被 DDT 卡下来一分啊。嗯，目前只有三个人。整个圈形的东侧由 Pyro 四个一的站位卡住了整个圈形，就是想打这种圈的边缘。嗯，这边换神埋了一个五七七被瞬秒，队友还在原点的防区，根本没有办法支援，无能为力。是的，的话双方在前期的恩怨当中是一换一，看一下自己的位置，队友离得很远，赶紧往后收一收。之前是四个一分战的。嗯。HQ 只能被迫的持续赶到东侧，感觉这边不好打。嗯、Pair 的阵型拉扯的比较开。是的。而十七的话，在转移的过程当中被 TMA 抽下来一个，目前只剩小鬼一人。嗯、一波扫车，长龙扫到一滴血，打了一半。能跟枪把对方打下来吗？嗯，还差一枪。小月月。还好 HQ 这边也是躲过了啊，有惊无险，只能说。是。掩体够多。嗯，另外一边 XCG 的话是直接被 TMA 给淘汰。是，毕竟只有两个人。嗯，就一颗手雷给淘汰掉啊！看一下圈形是给了一个左下的切角。嗯，高兴这个马路直接干拉，这个怎么拉得过去？往左下角切 TMA 那个位置打下来真的爽。没错。啊，这个过点你看都没什么烟。嗯，无压力，对于 New Happy 的防守来说。是的。主要是他这个蓝圈正正好好有一片大的过点，他不在圈，你必须得过那个点，这个太难了。你看，就只剩下了 Spaceman。嗯，请君入瓮啦！坏了坏了坏了 ！ACG 这个直接撞过来，天路可是马路两边的一个分彩呀、啊。嗯，萨萨手起刀落，放倒马东锡，匆匆埋在近点，再接一人。倒了三个 ，Forgin 一看前点三兄弟没有了，自己干脆找个点麦田一趴吧。是，哇，天路这个龙门阵摆的真的好，他把这防区放出来，嗯，就给你撞，没什么信息。嗯、就是圈形也不给力，他这种打法圈形也不给力的情况，他会直接选择一个盲杀，没错，死亡率就会提高。露露被放倒，哎，这个想扛，但是有远点枪线 ，Atox 一颗雷将幺二也炸倒了，天没有点着急，在这个阶段想要去清理 T1E， 但是没有考虑到原点的枪线的问题。嗯，
TYE 待得很舒服啊，原来有大哥帮忙架枪。没有想到 TMA 居然是在这里先淘汰掉，就是本来是一个满编嘛。套路。看这个手雷效果了。嗯。哇，他这好像是预判雷，预是跑了一波位的。第二个再来，哎，没有捏的，看你过来会不会踩到撞？没人撞的，像换以前的比赛，早就有人撞过去了。嗯，是的，因为这片防区其实算是个两段式防区。是，但现在看 Pair 那个位置，他是有车，有没有可能想说去冲击一波了？他那个点位有点难站。是的，翔路要进圈，看 RS 这边能顶住吗？两支队伍都封住了这个侧身烟。这颗雷。进到烟内是将张哲炸残，再后续补雷，峰峰连续炸到两个，再跟枪。哇塞，峰峰这边直接来了一波刷屏啊！嗯，翔路这一波战斗当中还能把队友扶起来，亲人没什么特别大的损耗。是的，兄弟们过去看扔雷有没有效果，对方在这个烟雾里面。是，开肉这把就非常明显了，我只打全边。是的，远点扣把，黄志龙一滴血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能上头了，先打药。而另一侧麦田是天路要去进攻 DT 的边缘位置，向阳已经被远点抽倒了。你别说扛得住压力。是的，天路手雷的轰炸，人造轰炸去看能不能将天天这个点给他排掉。这是远点 Cobra 的出枪将天天打掉了。天路知道这个信息，往前要顶，暂时不能管骄阳，先清理眼前的人。我能烧到吗？是的，雨很快呀，烧到了。哎呀，顶过来，被反秒。再看一下队友的情况，玉玉在被火烧。听到枪声，天妹过来去拿分了。现在目前天路也只有两个，雅痞正面放倒了聪聪，还剩玉玉一个人，直接 double Q 带走天妹八个淘汰在手。淘汰分拿的很多啊，整个左下角都是他们的。现在不着急，等一下。WCG 去了，去了。WCG 不管三七二十一，直接要顶大仓，但是被打下来两个 M 二百，车辆自己被撞毁了，还剩五六七一人。啊，边上的人就猛猛抽，雅痞这里还把九幺幺给放倒了。是。Pair 的话也把自己车拉到了三岔路口这个坑里面。嗯。哎，出现失误，不过问题也不是很大。还好没有打起来，但是说实话这种失误不该犯，在圈六的时候。是的，心里玩呢，关键他你屁股后面还是个满编。是的，这是最可怕的。哎，我选择对面那个坑吧，不太现实吧，你看看。哦，但是他好像目标并不是直接跟 Pero all in 啊，是选择撞防区。为何呢？牛 Happy 也过来，大家突然都聚集在了这个防区里面。那 Pero 这个坑站得好舒服啊。五六七将九幺幺放倒，被白了一个背身，啊，问题不大，清理掉。但是九幺被补了呀，这个就很伤了。嗯，队友还被分割开，就等于现在目前是双头的作战。反而是翔路后过来的翔路变成了满编。嗯，就他是一个唯一满编。没错。峰峰远点将阿童木击倒之后，直接是选择占领这个防区。坑的，好容易吃道具。是。他看到有人撞这个防区了，哎，知道你腾不出手。没错，里面一颗手雷将二楼的峰峰炸倒了，直接翻窗进一楼。Candy 在一楼等着了，这个背身厕所。好主动的明明根本不清一楼，这个信息可以告诉一下队友。哎呀，打了个背身。兄弟们，赶紧过来，他没有子弹了。哎，卡住了，卡住，都被白了。哇塞，幻神是。幻神是一梭子摁到底，无差别对待，是先打再说。是，而另外一边的话 ，Pero 也是接下了 GFY。嗯，而且旁边 Cobra 出枪也是补了一个吧。嗯 ，Pero 能救人，能救，救起来就是满编，是的。可以看到防区内部翔路这一局拿的分数也是足够多，有六八六在手上，明明不给机会，小门缝直接给小叶打掉。哇，他在这一换枪的话，两把空搭一个掩体出来。是的 ，TMA 是把阵线拉开了，但是哎，雅痞想找角度被长龙发现。是的 ，TMA 人数比较少，所以也是想要看这个单兵作战啊，去单防一下 Pero。是的，啊，最后的话，俊杰也是没顶住 AD 远点的枪线啊，现在是四打二，你还八个淘汰。敏敏拼了，我两把空投枪的，小左打了小左。队友能架枪吗？气势来了啊！
换神，哇，这边被打了一个 AZ， 他高点一直在炸，是的，明明看这个过点，拉扯了一下，过点是马哥没血了，不会吧？二打四 pair up 瞬间被放到三个，长龙只能说三级套在手，两把空投枪。枫烟想贴近点，他是有火的，等换神到位。这两个人这个防的太好，就是这个进攻的太好了吧？又是一枪头，修脚。哇，这个侧身要路给明明了，嗯，拉位置了。好的，恭喜 New Happy。哇，这打的也太厉害了，怎么瞬间就二打四打完了？